师傅嘞？我化妆啊，你我来晒。哎，化妆。高大全部。嗯。师傅。肩部这么多，这表示不要的。这么少指导，那个指引哦。哎。哦。哎。直接搞单肩，弄到手表。我这温烟盒，温烟盒，温烟盒做的呢，烟盒，我看那家糕饼店做的，面包店，面包店，通宵一间啊，哦，啊，那个大鹅鸭也做条粉店哦。北港同名，大饼。新店的庙口呀，哦。啊，这是通宵一天，你下来画一个，又不能对，好吧？放就好了，对不对？哎，这是背功夫嘞。哎呀，啊，校长这么老高，等你拿过看我一对，这你的样子好帅的。啊，做好哟，那也无啊，无可能家己做啊。穿一个物件，穿一个场地，就废气到废气，那有可能的代志。天气都有了，天气都有。他校长在屋里，他真老嘞，足奇怪哦。哎，哎呀，没在屋里，拢提掉了。我是天天在家。对啊。旁边是两寸六公分哦，下棍下棍。哎，你一裁，它就要裁三张的量啊。先做一张。好，先做一张。哟，这个是两寸。一点两克啊。哦。这点卖两克。哦。就是要给你包这个。然后放在地法国开分店的呀。哈哈哈哈哈哈。啊，你的大店你法国开一间分店啊，跟你请你。阿明，请你去做师傅，该示范一下咧。我，你师傅，我多。你啥正大即马讲去个做，去大陆开一间迄落，比迄落做。来年。比吧吼，比庄啊，那个正大。正大我知。陈景庄心够大，嘿嘿嘿。最近这几年发展啊，惊死人。哎呀哎。咸要结婚哦，对啦。伊方式无同啦，啊，正大是逐项要包啦，黑龙潭较单纯，黑龙潭出车较济啦。现在总和了，那黑龙潭嘛做啊真好，你看迄地啊。黑龙潭嘛进足侪大量诶一寡迄个。对啊。啊，黑龙潭是进口这些书啊，哦。然后一出口，这就有嘛，什么碳出口，进口碳无济，出口碳较济。因为伊哩啊，进口啊，佫袂退，啊袂退，即拍拍的吼，可能它的折数不会太高。啊，如果你是自己出版的话，利润会比较好。因为你大量市场较大，对不对？这个下面是吗？对，现在是反弄一下那年。你来当是大陆市场拍开吼，伊有三，咱来讲有几省啦，你至少要精华迄几省吼，二十省吼，安尼销路遐尼大咧。伊都安尼嘛，伊都大陆进大陆出，啊大陆遐出版社伊个配合多，我进你的嘛，都是互惠吧。哎呦，对啊。對啊你要连线，我利用这个兼职。啊，你配一个拄仔好啊，那个。对。配一点，食一个趣味的，食一个啦。今年哈。不是要食饱，啊，就食一个趣味就好啊。你咧建议的三线哈，啊，这个连你见我的位置有没有？刚才我记得都没见。我嘛是可能啊，刚人家在去，在去的。哦。嗯。好，我只有一点点。对对对。连线。收起来。所以大张做起来拢足搞工啊，那个工很复杂。所以我讲，你这边很是干。我拢讲先讲，你来干，差不多是啊。迄张，做大大嘞，安尼。我来，安尼提两个纸换一个纸，安尼。我咧讲，我咧做加三倍纸，对。一点点斜度，
迄落手工的物件拢日积月累啊，有耐心啊咧。做并无共，做并无共咧。做并无共，手工是共款的。哎呀，啊伊讲啊写的无共，画图无共，大细张无共，啊都安尼做。你何你，逐工拢写共款字，你就烦啊，对无？烦啊，烦啊。所以我啊先讲伊啊共一支字哦，第二下第二下我拢想换。嗯嗯嗯。愈写愈无信心。嘿嘿。没啦。换身啊，换身啊！当时啊，徛咧，当时啊，坐咧，啊，当时啊，趴伫涂骹埋下个。放一边压，你手顺着过来。挺感觉贴的漂亮。放一边压。对对，这样推过来，对对。手很巧哦，他的手很巧。嗯。切切切切。这样以后每一次回来都来拜码头一下，那哈。你看，他就是反面的哈。嗯嗯。看你现在脸。这个你旁边压这个吗？不用。这个正面的。正面要贴，对，跟我这样我的宽度都一样。我等一下要贴这个，现在是贴这个吗？嗯嗯。哦，啊，先抹这样。哦，也是一样的厚度，也是一样。对对对对。四个边是一样的。你抹的，嗯，边啊，抹这样我地方都一样。你国啊按哪调？你有没有跟那个，就是只有就调？哪里？你弄的啥？哦。其实弄的啥？其实你的国我的网啊完全。哦。那个都叫你。哦呀。啊，问题有些细节啊，没话。哦，太亮，太亮。啊，但是阿边贴敢有差？无差。无差。嘛，因为亮袂讲足亮的了。一点啊，尔。哦，我看你对来调，我咧怀疑讲是毋是白果啊？因为你有咧调，稍微调一下。当时啊是那个白加尔差一点点下去。加一点，这样不要加太多。嗯嗯白胶。啊，但是白胶有厚度哦。原则上不用白胶，其实也可以够。对。猫膏啊。嗯嗯嗯嗯。所以你空间不用太多。柯有哲啦哈，嗯，柯有哲讲一个故宫的改故宫的那个老师啊，嗯，就改教表弟去呢。我一开始是无用白果啊，无加白果啊啦吼。啊，故宫咧家己加的时阵，迄个师傅家己加的时阵，伊讲掺一丝丝啊，无要紧啦。嗯嗯嗯。啊，即下是讲我嘛甲掺一丝丝啦。嗯嗯嗯。哦。因为你有经验啦。啊，其实，那因为咱是想讲透水就会调啊，对无吼？嗯。卖讲你搁成果啊，你来念一定会协调嘛，就是啊，唔得讲这这这条是无所谓啊，有加无加，不是很重要、啊。但是无人讲嘛，无人讲嘛，唔知讲这爱加一点啊，较黏啊，哎，无人讲。啊，有时候你不加，其实你就不管了。等一下，无影响嘛。嗯。这种方面，你还要切哈？你看我这个有凸出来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是不要用。头也给他放上去，从上面从这边左边贴到右边，对对对，你要一边贴一边压，有一边贴一边压。因为真丝等一下可以裁掉了，嗯。对啊。伊要做天然嘛，对吧？要做。我来做剪刀。剪刀呢？哎，做剪刀哦，剪刀工比较麻烦哈。你也知。不会啊，建筑啊，个成功啊嘞，哎，比较好带啊，哈，较好带，因为你啊，
那啥绿色的，你奥利的绿吧？啊，有两种颜色哦，啊、哦、不，没有，那是一哦那个线条，哦对对，那个在底下了哈，在底下。别的里面那啥搞不时间好了，中棍啊？可以啊，我明天会叫你过来。哎，你有？九点回去的。你后天几点的车？后天晚上。后天晚上，哦，那你明天晚上还是九点来啊？好。我明天帮你烘干，烘一烘，你来的话。那烘干我来帮你烘啊。那就不用学，那个是机器在烘的。他来的时候就给你装棍子，装棍子就完成了。然后就贴，后面还贴不是吗？我贴不弄了。贴等一下就要贴了。等一下贴了，马上贴了。不然你不会干。第二层等一下就要贴了。第二层等一下就上了。嗯。因为回来林木都。学你学徒，啊，搁看因妈妈，带妈妈去佚佗啊，因、爸妈去佚佗啊，这个是多的，你知道吗？附加价值呢？哇、这个是，这个是赚到了。临时，你黄大师的家呢？临时多出来的。对啊。我问老师有没有？他只是顺便问而已啦。没有，想很久了。哎啊，没想到碰到好老师，你家呢？不，黄大师的家哦，往那个下周头天。旁白不要进去了。啊。这个旁白不要进去哦。那么进去啊，不进去的道理。黄大师。剪接，老师要剪接。我不会剪接。因为，老师给我帮你剪接。我们会不好意思、啊。老师，我帮你剪接。好、你可以给我两全部都帮你剪接，我帮你做好了。我们会不好意思哦。哎，我到现在这方面还是很欠缺。我帮你剪接。我儿子也不教我啊，他不教你，他怕你抢他的工作，是有一点。跟老师不是啊，怎么那么厉害？他太辛苦了，他说儿子帮他做杂物太多啊。这个、哦，对，这好像没有坏，这好像没有，非常好，没有坏的啊。你只要你够的话，你可以照中间，因为人家要拆掉。越来越熟了。因为你都裁得很直啊，所以大胆一点没关系。是哦，那可以这样子。哎，你看，哎，他们都把这么大胆啊，所以你看看，像你这么，他一张要裱这么久，他哪有饭吃啊？时间。嗯。有点降幅吧，那。哎。对。这个都采多多嘛，好，现在连天地，磨的酵母都一样。